全城自救，民间自治。上海自救自治委员会宣言。各位亲爱的上海居民，我们是你身边的邻居、街坊，甚至就是你的某位亲友，是和你同呼吸、共命运的一群人。就在你身边，涌现了诸如不畏权贵、坚持理性的医学专家张文宏医生，以肃停运动式防疫、纾困解难发救济和告全体公职人员书为民请命的纪晓龙先生，撰写关于进一步提高全国防疫工作科学性的建议上书全国人大的刘小兵教授，提出对上海新冠防疫两措施的法律意见致函上海市政府的童知伟教授，发布致大上海官民书的娄明明教授等。这些人士的公益之举说出了上海人的心里话，唤醒了上海人的公民意识。越来越多的上海人开始反省、觉醒、行动，挺身而出，不甘为奴，奋起抗暴。当权者畏惧他们，封锁他们的社交工具，威胁他们的人身安全，剥夺他们的各项自由。不过上海人没有被吓住，只要看一看就明白，那些越来越多敲锅抗议的上海人，实际上是在用这种温和甚至卑微的方式，表达他们内心深处的苦楚和不满。一个声音正在他们郁积已久的内心深处轰鸣，起来，不甘为奴的上海人。但是，就是这样一群可爱的上海人，却被官方恶意构陷为境外敌对势力。那么，请问，究竟谁才是真正的境外敌对势力？谁在肆意打击、压榨人民群众？是那些尸位素餐的官老爷们，他们是党的干部，绝大部分的人大代表和政协委员们。他们拒绝公示财产，拿着海外护照、绿卡，非法转移人民的血汗钱，在海外花天酒地，国内鱼肉乡里，全然不顾人民死活。我们就是要推翻这些境外敌对势力对我们的压迫，他们享受西方资本主义文明成果，却逼迫我们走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行专制，施暴政。他们视人民如韭菜，如草芥。我们要起来，要反抗，要清算他们的历史罪行。众所周知，上海自开埠以来，虽屡经离乱，但是即便是在日军占领时期，也从未被封过城。而这次持续近2个月的封城，断绝城市供给，垄断救助物资，大搞动态清零，这是谋古反动独裁势力自导自演的一出驯服民众的大戏。这是他们施展淫威的强硬手段，这是对最基本人权的肆意践踏，这是在摧毁这个伟大城市的文明成果，这是对这个城市良善族群的种族灭绝，这是不折不扣的反人类罪行，这是彻头彻尾的对人民的战争。我们被剥夺生计，银行存款被基层政府精心组织的高价食品消耗殆尽，还要忍饥挨饿。我们被蒙面警察或者来路不明的人赶入所谓的方舱医院、新时代的集中营。我们被逼骨肉分离，有家难回。我们被逼上交钥匙，那些来路不明的人还以所谓的上门消杀为名，行大搞破坏，
抢劫私有财产之时，这就是赤裸裸的强盗行径，但是却被当局堂而皇之地冠以为人民服务的美名。请问各位，谁愿意接受这种服务？口口声声说是疫情，你们只要看一看，想一想，你们还会相信这真的是疫情吗？你们还相信所谓的疫情之后，我们能重回岁月静好吗？断不可能。君不见当前那些正在不断瞎折腾你们的人，就是50年前兴风作浪的文革余孽。如果你不希望你和家人，尤其是子孙们，重新经历10年文革中的场景，每日诵读红宝书、领袖语录、领袖向前早请示晚汇报，参与批斗或被批斗，永无宁日，骨肉相残，夫妻反目，父子陌路，被剥夺私有财产和个人尊严，沦为集体主义者的奴隶。如果你不想生活在另一个北朝鲜，如果你想出国又遭遇非必要不离境，如果你接打国际电话遭受限制，美其名曰防止电信诈骗，请加入我们，组织起来进行自救抗争，把我们被骗取的权利重新夺回来，重建社会秩序，把上海这座城市的命运牢牢地握在自己手里。上海的居民们，你可能祖辈身居上海，或者为上海的繁荣昌盛奋斗了多年，在上海有一个栖身之所，一个温馨的家庭。你本是这个城市和这个国家的公民，享有上天赋予你的不可剥夺的权利。这些权利包括生命权、自由权、迁徙权、追求幸福的权利和免于恐惧的权利等等。你也应该拥有参与政治、参与决定所在城市或国家共同体命运的权利。这些权利都被那些伪善的暴政者以美好的、空洞的所谓主义或者理想为幌子剥夺了。你沦为居民，实质上是奴隶，沦为待宰的羔羊，沦为待宰的羔羊，欲取欲夺。请加入我们，自发组织起来，夺回本应属于我们的公民身份。让我们一起决定这个城市乃至我们国家的未来，决定我们自己乃至我们子孙的未来。1. 突破网络封锁，识破独裁谎言，真理照亮灵魂。你应懂得，独裁者用互联网封锁把你挡在真理门外，就可以用谎言给你洗脑，灌输仇恨思想，令你满足动物庄园式的生活。找到身边具备基本计算机知识的亲友，教你如何突破互联网封锁，翻墙看世界，找回历史真相。使用谷歌、微软等非国产邮箱给我们写信，提供个人履历、所住地区含街道、小区信息。我们将提供进一步突破网络封锁的工具和内部交流平台。2. 成立邻里自救小组，时刻守望相助。通过你所在小区的业主群、团购群找到敢言的、富有同情心和正义感的邻居，成为微信好友。要找到至少8名好友，构建你的微信或电报群，以自救互助，彼此熟悉各自的家庭，以确保一家有难，如被强行隔离、
因发牢骚或抗议被警方传唤或拘传等，被破门销杀，被封闭在家，被高价团购。八方支援，关键时刻构筑人墙，拍照取证，记录那些无良公职人员的罪行，以便日后追究其法律责任。必要时挺身而出，抵抗非法行政、执法和不明身份的人对私权，包括人身和财产权的侵犯。建立紧急联系人信息，签署空白律师委托书，签字盖手印。3. 搭建风潮，纵向集结。一个好汉8个帮。面对强大专制机器碾压，增强抗打击能力。学习蜂巢结构何以坚固的原理。每个自救或守望群的成员应在本小区内另行纵深发展至少8个敢言的、富有同情心和正义感的邻居，建设下一级群，推动所在小区链状纵深拓展，上下级群组通过召集人单线联系，以规避被举报打压风险。当本小区自救群纵深拓展至3级以上，便能孤立那些长期以来协助政府维稳、以谣传谣的个别不讲人性的党员，争取有良知的党员，抵抗居委会损害本小区居民的举措，形成本小区的初步自治组织。若本小区有多个纵深发展的风潮，便需横向集结，共商共议，构建本小区的风潮，即多个风潮去中心化的结构，重选业主委员会，或按城市居委会组织法选举产生本小区自己的居委会，使居委会回归自治性质，去行政化。千里之行，始于足下。上海欲得自救自治，有志者需先从构建自己所在小区，即解封后以所在工作场馆或所在行业为范围的自救或守望群开始，直至形成所在小区、工作场馆、所处行业的蜂窝结构。上海自救自治委员会